原来我们都被爱情公寓给骗了。主角一个比一个有钱，根本不是所谓的穷屌丝。首先就是贱兮兮的曾小贤，别看他整日没个正形，可人家的学历背景那是相当优秀，毕业于上海交大，拥有哲学和历史学双硕士学位，毕业后直接进了上海最著名的电台工作，并且还能拥有一档属于自己的节目。欢迎继续收听你的月亮我的心，好男人就是我，我就是曾小贤。日常生活中吃个手抓饼，那都是要豪华至尊版的。这是什么呀？手抓饼啊，特制培根加蛋 double cheese 变态辣，我最喜欢的奢华版，网上订的。足以见得他的经济水平不低。张伟给人的形象一直都是个穷屌丝，虽然平时抠了点，可这并不代表他没钱。他曾为了挽留失恋的秦雨墨，一连数天举办慈善晚宴，晚宴场地和临时演员的钱都是他出的。要知道慈善晚宴本身就很费钱，而张伟却大方地承包了所有费用。而且在曾小贤想要借钱时，第一个想到的人就是张伟。你要借多少？8万。什么？你当我是什么高富帅啊？可想而知张伟有多有钱。张伟之所以会给人一种很穷的感觉，大概是因为他从小是锅，花起钱来又非常抠门，才让人误解他很穷吧。至于没工作的吕子乔，他的收入来源到底是什么呢？众所周知，爱情公寓骂人从来不带脏字，却能骂到你怀疑人生。你多出去晒晒太阳吧，晒得再黑一点就没人说你是白痴了。以前不屑一顾，现在一句一句学，不得不说关谷这嘴是真毒啊，听的人好爽。你做人也不容易，名字大众化就罢了，连长相也大众。永远相信胡一菲的嘴，他这张嘴就没怕过谁吧。我的特长 IT 是互联网。对人的功夫真的不是盖的，不愧是女博士，甚至随便拉出来一个都是梗。真应该在你的脑子里装个抽水马桶，把那些恶心的东西都冲掉，那他的大脑就整个冲掉。还有美嘉的口头禅，我一口盐汽水喷死你，一个屁股长在脸上整天放屁的毛毛蛋。他经常对吕子乔这么说，真的很想见证一下美嘉的如来神掌，看是不是真的抠不下来。胡一菲损曾小贤也是找到了乐趣，不过这一句是最经典的，不听完真的浑身难受。中国那么多兵器，偏学剑，上剑不练练下剑，铁剑不练练银剑。我恭喜你啊，终于达到了人剑合一的境界，剑人。这口才真的绝了，没有一句脏话，却叠满了杀伤力 buff。 家人们赶快学起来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派上用场了。难怪都说审美降级，爱情公寓里这些配角的颜值分分钟秒杀某些剧的女主。夜色多美，当年只顾着搞笑了，现在才发现这部剧的美女这么多，谁懂初代甜妹的含金量啊。我种下一颗种子，终于长出了果实，今天是个伟大日子。又纯又欲，笑起来使两个小梨窝挂在脸颊，别人是对着镜头笑，只有美嘉是透过镜头对着我笑。雨墨不愧是能在一群美女里演大美女的人。完美 hold 住了任何造型，素一点是清纯可人，艳一点是明艳动人，难怪一出场就让爱情公寓的男人开始争风吃醋，一个个沦陷。当年真的是吸煤气了，现在才发现诺兰的温柔是多么难能可贵。让你做我的男朋友。喝醉后抬头的一幕真的有被惊艳到，特别是眼神惹人怜爱，如果不是因为剧情设定，曾小贤应该没有理由不选他吧。还有赵继饰演的林婉瑜，真的是白月光般的存在。仅凭一个干净利落的高马尾，就能塑造单纯貌美的千金大小姐人设，并且一点都不会让人觉得做作。配角一个比一个漂亮，看了爱情公寓之后才知道，原来现代剧也可以人均角色。